哇，不得了了！周旭给大家免费的加速器耶，他现在抓宝速度很快，要怎么讲？带路的速度啦。对啊，就很像给每个人都有加速器的那种感觉。你这边怎么卡住了？是啦，其实我有点忘记我以前的史拉比有没有跟你们说。不过他这次是收尾的，克斯一直要讲，讲到这有点忘了。你看，人家改的速度好快哦，不知道还以为大家开加速器，你知道？人家怎么改成这样？欸，官方也知道他平常太慢了，是吗？希望。匹配的时间也更快。这改版算是做一波的抱怨更新。应该不像以前那样这么慢了。PVP 的速度很像 ，PVP 很像是一样慢欸。要不然你就放技能的时间应该要改快一点啊。哦，有改快。对啊，我就觉得官方平常是那么慢是要怎样？我就说，宝可梦 GO 以前那个速度真的是慢到不行欸，就整个大家都停留在那边，你知道吗？以前你们知道以前那个技能的速度有多慢？哦，现在很像也是很慢，至少没像以前那样吧。为什么还有啊？